超市里为什么没有蚊子？超市里面是蚊子啊。超市里怎么会有蚊子呢？因为超市里有空调。还比较搞得干净吧，卫生方面各方面。那空调开的是没有，像我们家里空调开一开就没有。大家不知道吧？为什么超市不会有蚊虫存在？因为有我灭霸。早在那个十几年前，我们超市就会有这种特殊的岗位 ,CCO 岗位存在。我们根据虫害的一个习性，我们每天会巡场。所以为什么虫害看到我们都会绕着走。哎，这位阿姐，我们做了一个蚊虫的一个作息表，你看一下，就是这个表上它会有一些时间点。然后我们还有一个方法，就是做一个蜜蜂罐，你可以自己回去尝试一下，把罐子里面涂于蜂蜜，吸引蚊子来，然后里面放点水，然后放一点洗洁精什么的，然后蚊子一闻到掉进来，它就有来无去了。回去好好研究一下好吗？可以啊。好的，好，谢谢啊。其实呢，这也是我的一个小创意。秋季嘛，是一个高发季节，就我们因为有这个专业，我就会根据蚊虫的一个习性，然后他们的一些就是作息时间，我们都会做一些小妙招。因为我这人就比较热爱生活，也比较爱分享，所以我就发明了这个表，我觉得这样印一下发给他们还挺好的。这张表格其实是很简单的，但就是说因为工作有这种经验了嘛，所以会做出来比较周全。哪个时间点我们会观察，就是说它这个虫害时间比较多的，然后什么时候他们会作息休息啊，或者怎么样，也是根据这个十几年来的一个经验。比如像我们自己会家里有这种就是可乐瓶，也可以用我们的一个色诱的黄卡，蚊子他们就看到鲜艳的颜色都会引诱它过来。比如像晚上开了灯的地方，这种虫子啊什么比较多的，对吧？我们就用了黄色的色卡，然后可以就是用个可乐瓶，简易的嘛，剪掉一半，然后把它裹在上面，然后里面水里面也放一点水，放一点这种香的釉料，然后蚊子也会飞过来粘在上面。这些方法都是就比较好用然后又安全的一些方法。我从事这个工作已经13年了嘛，然后就从以前的一个原始的工具到现在的工具叠加起来也有50多种。蚊虫因为经过我们6道关的防护嘛，进来的概率就很小了。那么就算他们跟进来也会遭遇我的如来神掌，我看到我就一下就把它拍死了。其实说到底，很多蚊虫就是环境整治非常重要，就是你不要有卫生死角，包括像家里都可以就定期的做一些清理嘛，清理以后没有卫生死角了，当然他们也没有他的一个滋生地生存的环境了。